哎呦，我的金孙哪变甲遐瘦啊？是毋是你年岁无够，规个人恁长长个，家吃牛奶较营养啦？人恁比牛奶佫较摕着营养。你怀疑人年岁无够？我看是你智商无够。恁结婚才了侪冬，哪袂生一个囡仔？是毋是袂生啊？侥幸了然哦，娶着一个袂生两个家母啦。哎呦，佮知影一定是走囡仔袂生吗？恁若唔去问看，可能是双方功课不爱生。啊，有可能是恁囝袂徛蹦啊。逐工一出国，囡仔拢去做事，是要当囝食倒呢？逐工工课遐尔暗才倒来，你是外面偷去遐吼？去工作你也闲，去工作你要妈妈好。就去开着你的观察本哟。恁跩大家真是足奇怪，白白拢是查某，敢有必要安尼互相刁啦？亲爱的人夫们，结婚前大家来自不同的家庭生长环境，不是你习惯这种环境，你的太太嫁到你们家就一定马上会习惯啊。有时看到婆媳之间产生纷争时，适时的跳出来当个神队友，你们太太会把你当神一样的膜拜啊。说了一堆，其实我最想要说的就是，你们太太因为跟你吵架，把我家搞得像岳父收容所就算了。可是现在呢，从岳父收容所变成烟酒生招待所了啦！把你莫插上去吧，把你莫插上去吧。